这里是金融街地产为大家带来的 Keystone 二期的相关信息。Keystone 二期呢，位于密西沙加的核心地带，它距离密西沙加现在的地标建筑呢，仅仅有700米。楼盘的开发商呢，是一位传奇的开发商，在67年前从欧洲到加拿大，当时来的时候呢，他就在工地上呢做工人，但是他第一年呢，想办法给自己就买了房子，后来呢就转型成为开发商，这60多年呢。就一直在密西沙加建造房子，他曾经建造了密西沙加第一栋高层公寓 Keystone 二期呢，是一栋20层高的楼，它的位置在208 Burnham South Road East， 这个位置是处在惠阳 Ontario 和 Burnham South 交界的这个路口。它的管理费呢是0.53元平方英尺每月，那么大致的交房日期呢是在2023年。Keystone 这个楼盘总共是由2栋建筑组成的，二期呢是位于东边的一个建筑，那么在二期的楼底下呢有一条小溪啊，你可以看到它流水潺潺，风景呢是非常的优美。在二期这个楼盘的东边呢是没有遮挡的，它面向的是 Central Park East 这条路。在二期的北边呢是面向的一个居民区，主体由独立屋构成，都是低层的独立屋，所以它也是没有遮挡的，是有clear view 的。二期的西边呢就是一期这栋大楼的东侧了，这边呢是有遮挡的。在二期的南侧呢是面向安大略湖的，如果是在高层呢可以看到湖景。 Keystone 这个楼盘的位置呢位于密西沙加的核心区啊，它可以很方便的去403或者是407以及 QEW 这几条高速公路，那么它还靠近将来会建设好的轻轨车站，这个车站呢也在位于 Hyang Terrio 和 Burnham South 这个路口。同时呢这个大楼的不远处呢就是 Mississauga Valley Park， 这个大楼的居民呢可以去这个地方去散步啊，风景非常好。刚才我们也讲到了 Keystone 这个楼盘呢位于密西沙加的核心区，那么这个楼盘距离 Square One、距离 Living Art Center 这些购物娱乐的地方都非常的近，生活是非常的方便。同时呢它和密西沙加的中心图书馆在同一条街道上，如果去借书也是非常方便的。 Keystone 这栋大楼的每个单元都是9尺层高以上啊，其中在一层以及顶层呢是10尺的层高，每个单元的售价呢都包括30寸的冰箱以及30寸的炉子，还包括24寸的洗碗机啊，以及一个微波炉。每个单元的卫生间啊都是瓷砖地面，在客厅、厨房、餐厅呢都是木地板的地面。这栋大楼呢，在它的底部有一个游泳池。那么，在这个密西沙加核心地带的钢筋水泥的丛林当中呢，有这样一处游泳池，似一个绿洲一样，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在 Keystone 这个大楼的底部呢，还有一个健身房，整个健身房的设计理念呢，就是让你动起来啊，让你健身，让你的身体更加健康。除了健身房和游泳池以外，这个大楼还设置了室内以及室外的 Kids Zone， 可以让孩子们有玩耍的地方，还有相关的 Party Room，以及给宠物做清洁的区域。这个大楼考虑了不同年龄层的方方面面，可以给小孩子有玩耍的地方，还有学习的地方，以及健身游泳的地方。同时这个楼盘交通位置非常的方便，可以去密室的中心上班，也可以去做 Go Train 到Port Credit， 然后去到 Downtown 多伦多的 Downtown 去上班，都是非常方便的。我们相信您购买了这一处住所之后，入住的体验肯定是非常的美好的。谢谢大家。